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子婷。那喜欢来我的频道，旁边呢是可爱的伟凡老师。那我们今天要干嘛呢？哦、oh, ，我们今天要来到一个录音室来录音，顺便开箱。开箱录音室、欸，开箱录音室哦。好，那我们就进去吗？进去咯 OK。好高级哦。Oh.嗨 ，Hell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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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这位李老板 Hi. 永恩大大，永恩大大，哎，李姓家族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也姓李啊，哎，好美，好美，真的很美，哎，我好想把我房间的灯弄成这样子，哦，很有设计，可是我房间太小了，哎，我们看到一个熟面孔，哎，哎，这个人叫这个人，哎，顺便介绍各位观众介绍一下，刚刚好今天遇到这个美丽旧世界的鼓呢，就是。这位老师亲手打出来，而且很年轻哎。那你今天在干嘛？我今天来剪骨啊。来剪骨哦。对啊，我要自己录完，还要自己剪，然后录完两天都要给档案。哦，真的是很糟糕的公司才会做这种压迫性的案子。唯有音乐，是唯有音乐吗？然后前面就是录音室的部分。今天帮子婷架了这个 Flia 的 C12， 就我觉得它蛮适合你 的唱法的。它在接受比较大的这个音压的时候不会刺刺的。啊、哦，不会刺起来刺。对，这边就是有很多不同厂牌的麦克风的前级，然后还有 EQ 就是可以调整不同频率 的变化。对，然后还有压缩器，压缩器的话，它就是可以让声音维持在一定的音量，不会忽大忽小。开一间录音室要花多少钱？这边装潢大概500万，嗯，虽然就是不包含任何的乐器跟器材。那你觉得你的录音室啊，跟其他人的录音室的特别的地方？其实这个沙发就是小小的，不要太舒服，这样大家录完就会赶快回家。对，所以是哦。那曾经有什么名人歌手来这边录过吗？凤小岳有来录吉他，还蛮不错的啊。对啊，我真的觉得但是很好笑，这样很想要跟他，很想要跟他狂讲蒙甲的台词。你为什么要逼我啊？没有怕傻眼，然后哇，这个录音室这么中意。那这里比较适合录制什么样子类型的乐团？可能还蛮合适的，因为其实我们楼下还有一个空间，比如说鼓在里面，然后贝斯在这边，然后吉他可以在楼下这样子。哦，效率很高哎！这样录音室一个月下来的收入大概是多少？太少了，只能够吃饭而已。Oh my god！ 对啊，没有，因为房租蛮贵的。如果说你还要把之前装潢的钱摊进去的话，其实是不太可能可以回收的。对啊，所以这基本上是一个充满热情 的工作。好感动哦，受惠很多人呢。对啊，像我们就是如果想说啊，别人有盖更好的，我们就去他那边录就好了，因为那个成本实在是很高，然后你又要维护。对啊，我觉得维护蛮花心思的啦，因为其实还蛮多器材其实算是消耗品，就是用一用可能这个坏掉那个坏掉，然后通通都要可能继续国外维修这样子。哇，然后一台又很贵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们其实开箱录音室很残酷的，我们还是要给一些评分标准，就是但是没有什么器材那个那个就是凭一个感觉，嗯，那感觉今天来的一个感觉。好，我们总共五个，第一个叫幽默指数，幽默指数就譬如说，你觉得这个地方的气氛，讲话的人讲话是不是会很好笑？就是因为有些录音是真的很严肃，会很凶的那种，然后就是都不笑，像你去上海。我脸是垮太快了，哎，很压眼大，但是真的不一样，就是可能差很多。因为其实一个录音师的那个氛围会影响到歌手的表现。那第二个叫做装逼指数，什么叫装逼指数？就是你想要成为一个高大上的人来这边，比如说有些网美，就是其实他可能只唱一句，他照片就可以发10张，我都不懂他们在干嘛，还可以发现实。好，不要了，就有点怒气了。那再来就是温馨指数。什么叫温馨指数？就是这个整个氛围，譬如说你的配色啊，那是不是很温馨？然后灯光摆设，然后这个老板的发型、服装穿搭，有没有家人的感觉？有没有家人的感觉？目前看起来是没有抓的话，应该是算家人。对，家人的。再来就是附近的美食，哦，这个很重要，这是最重，所以一个录音是最重要的。再来就是所谓的价格，那价格。大概一小时是录音，你都怎么收？1500。哦，1500哦，还好啦。
大概算。第一个幽默指数，你觉得一到五分，你给他几分？幽默指数，我觉得今天录起来感觉都还蛮欢乐的，我可以给谦虚一点4.5。装逼吗？没有在这边录音，你没有在那边玩音乐。你就赶快回家睡觉的概念，对对对，类似这种概念。来这边就给我好好做音乐的概念了。双臂的话2分，温馨指数呢？你觉得整个配色太舒服了，5分。哇，我这一进来就很 relax。好，那再来它的地点，你觉得这个地点好不好？哎，这不用说嘛 ，Hello， 这里是哪里？这是大同区，哎，当然超好啊。价钱哦，1小时1500，一小时还蛮好的耶，5分呢。嗯，我觉得太好了吧。太亲民了，太亲民了。对，因为那边设备这么高级，老师那么专业，所以很难，空间那么安心，所以基本上老师都哭着录。真的，这也超好的耶，要回收是真的蛮辛苦，不可能的，很辛苦。对对对。讲到就是荒原录音室有一个很特别的事情要跟大家分享，就是那时候其实这边还没有装潢好，然后只有这边录音区的地方都 OK， 然后那时候第一个来录音的其实就是我们。哇塞，第一个。对。OK， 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访谈内容，然后我就不打扰老师工作了，我们要去下一间录音室，要继续开箱了。好 ，Let's go， 下一间。拜拜。拜拜。耶、yeah, ！我们现在人在哪里呢？我们在一个松烟文创的地方。这个录音室叫新歌录音室，是一个非常屌的录音室。新歌录音室呢，很特别，是陶喆老师的。哦、我不知道今天会不会遇到他本人，我有点紧张。如果我也很紧张，但是呢，这边有一个是我的好朋友，是在这边经营很多年了、哦，对，也算是这边的一个很重要的角色。那我们就 Let's go， 渐渐走进去找他喽。渐渐，哎、欸，让我们欢迎 Steven 老师。老师，嗨，我们这是一间控制室吧？嗯，哇，控制室，小间的控制室。这是散音版吗？散音版是不是？扩散版就是在一个房间里面，不要让音太怎么讲被吸掉太多哦，还是有一点点空间，但是要不规律，让声音把它打散哦，声音才不会好像全部都直接反弹回就是座位整个背后的部分。Tracking room， tracking room， 对，就是所有录音都会在这间完成，所以就叫 tracking room。还有鼓哎什么的。除了陶喆老师以外，还有谁在这边彩排过？我们还有大佑哥啊，哦，罗大佑，罗大佑，天啊！这边品冠、古巨基、叮当这些我们都古巨基，古巨基哎，我知道他，我怕你不知道。知道古巨基是谁？我吓到。像中间这盏灯啊，我们那时候做完这间录音室的时候，这个灯我们大概有3个月没有灯在这，因为我们想说装一个灯，但他很在意，他说他要找一盏他有心目中想要的样子，从后来从美国订回来，所以呀，这就是以这样子的方式诞生的，这个录音室这样子方式。哇，很讲究，真的很讲究哎。Studio A， 哇哦 ，Studio A， 哇，也是设备好多好多啊。哇。这间设备就相当多了，那它你会看到跟小间的也有点像，它也是一个控制室，它格局放大很多。这算是你第一次来到这么大间的，这是我第一次来到这么大间的一个控制室，真的对，满满的专业的味道，对，然后还有木头味，陶喆老师的味道，R&B 的味道。哦，我们还有个休息室，对，哦，还有一个休息室、那边在外面，休息室也是我们录音室。蛮大的一个特色，这边蛮多人喜欢来这边的原因，是因为我们有一个休息室，它是有很充足的采光空间。对很多人来说，他们会在意这个。以前我没想过，但因为很多录音室他们盖在比如地下室啊，或者是比较因为为了要隔音，所以不会有窗户，所以其实录久了，有一些人会觉得比较闷、压抑、比较闷。所以有一个这窗户，其实会有蛮大的差异。那这个概念也是陶喆老师那时候最早在美国，就是对于说休息室是一件很重要的理念，这个宗旨带来。来这边做整个装潢啊，包括这些所有设备，大概的花的钱是多少？确据数字就是一个秘密，但大概一个概念可以跟你说是会过有过千，再多一些些这样子，包含器材，包含器材器材要算进去了，器材算进去啊，一个小时大概小间要2000，就加上人的话，加上人的话是2400，大间是3000。哦，我觉得蛮合理的，很合理，对，这个规格。对，还有休息室哎。好，第一个问题就是，你觉得这边的幽默指数？你们的性质没有这么多，荒原稍微还可爱一点，对，不一样，对，不一样。但这边比较严肃，应该说一进来就会有一个哦，
陶喆老师的沙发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真的会很谨慎，都会有一个灵魂在这边。我觉得应该一分吧，一分两分。好，那我们给两分。那第二个就是装逼指数。哦，我这不用说了吧，我刚刚都讲了这么明，当然五分啊，五分，超级太夸张，超级强哎，超级强。第三个就是温馨指数，比起温馨是比较像咖啡厅。哦，所以但是你喜欢那种高档的咖啡厅，三分，三分，嗯，好，那再来第四个就是你觉得这边的地理位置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这个地理位置五分啊，五分，超方便哎，我觉得好像去过录音室都很方便哎，对，去过录音室都会看地理位置有没有食物为主这样，或者是对，通常会看食物。好，那最后一个，你觉得价钱合不合理？一到五分，你给几分？五分啊，五分，完全合理，对不对？完全合理啊！走进来之后你就觉得全部合理。这个评述跟这个设计还有这个专业度，完全就是无话可说。因为一开始来的，我来的时候我就跟他说，这边不得了，这边是很可怕，会让你震撼的地方。很震撼啊！就觉得你来这边就是要很认真的做音乐。那今天很谢谢Steven 老师，谢谢老师。下次来这边，可能我们未来有机会，我们来在这边来录一些。对啊，来放松的歌可以啊，幸福的歌，幸福的歌，或者是很 tropical 或什么都可以。OK， 我觉得很棒。好，欢迎欢迎。那我们准备去开箱第三间录音室了。第三间 ，Let's go。嗨嗨，各位，我们现在人呢，在我们最熟悉的地方，也就是我们的唯有音乐录音室。是啦，耶，挺正经。我开箱自己的家了，对，要开箱自己的家，有点害羞。嗯，那有整理吗？啊，你有整理吗？有吧，可能吧，我不知道，我们进去看就知道了。好啊，好啊，好 ，Let's go。哇，门都不锁，门都不锁哎，有没有人在啊？我直接进来哎。这边呢，就是我们平常录音的那个空间，就打开门就会进去了。对，然后你看这边墙边有我的海报。有美丽旧世界的海报，而且为什么这个是？这個、为什么不拆开？因为我们担心他受伤。担心他受伤吗？对对对对。天哪、啊，这个是我之前拍的一个形象照，还有我十七岁拍的，哇，有个嫩妹耶。Hello。嗨。你们在干嘛？他们竟然在玩马。哎、欸，今天要开箱录音室，你都要打马力哦。我们在研究那个。研究什么？配乐的部分。电玩配乐。哎、欸，太扯了啦！等一下我们要录音欸，就录音啊。我们也在上班啊。没有没有，我和奎伦在。OK， 到了我们访问的时间啦、啊。我觉得好奇怪哦，今天要访问自家的录音室，觉得这感觉特别奇怪。老板现在就都坐在我旁边啊，这个不是啊，这个是达到三明治的知名艺人李奎伦，他就是我之前在 OneTake 里面很常讲的那个阿刚，对，就是他。刚刚有几个地方都还没讲到。因为我们其实是在坐落在台北的中山区，所以这附近呢很特别，拉面很多，麦当劳、夜市，哎、欸，夜市比较没有，对，没有夜市。那我们离一个四平街算蛮近的。好，那为什么当初想要开录音室？其实、阿伯不在，阿伯不，其实我们是我跟他和阿伯开的，然后其实是要做一个，原本是要想弄练团式哦。哦，真的、哦？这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没有啦，有想在脑袋中 in my head。因为其实是阿伯跟伟凡。我在当兵，那时候我在当兵，是阿伯我们趁他趁乱，对，趁我在当兵的时候，然后突然就问我说：“哎、欸，我们要弄一个录音室，然后问我要不要加入。”然后我那时候说：“哦，好啊，这样。”对，我们刚好三个人一起长大，所以好事情好巧。对对 对， 對，要或不要，要不要走？对，然后就走，然后都自录哎，就是打歌，打歌的。然后杰明就说：“你们决定就好。”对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开了。然后那时候就刚好看到网络上有人顶让这间录音室，而且我们都不是 lucky 的，而且我们都不是富二代，我们都算。他们真的都是你想表示什么？我们没有哦，我没有在影射什么，我只是说危险哦。我们很辛苦，我们真的是一开始。真的钱没那么多，他们都是爆肝过来的，对，到现在都还在爆肝，用生命换过来的，真的很辛苦，對對對，所以我们就把我们当时存的一点小钱，然后就投了这个钱，就弄这录音室了。哦，有什么大咖有来过这个录音室录过？前期我们有关思敏，然后刘明湘，其实艾怡良有一首歌也在我们这边 ，Echo DD 五二制作人张延之，我们最大咖的艺人应该是巧虎。很难比巧虎大咖吧？很难。对，应该是很难，不会有人比巧虎再更大咖，国际巨星了。对对对对。
好，这一间就是我们所谓的控制室，只是我们的控制室玩具多了点。对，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的控制室大概长这个样子，稍微明暖了一些。然后中国好声音那时候甄选在我们这边啊，对，讲到这个，所以我之前会被公司找到，就是因为我就是唱，我有参加好声音盲选嘛，然后就是在我们这边录的，所以就是公司才知道我。对。那时候就是来录音，对，这个机缘就是在这个地方发生的。真的，这个地方真的是 magic， 你们应该心里有底了。嗯，就是我们的收入是多少？一个月录音室的收入？这个应该要问杰明最准。嗯，蛮少的。嗯，其实我觉得能够用这个技能打平，然后产出作品，就是很了不起了，就很了不起了。就是用音乐来赚钱这件事情是蛮辛苦的。对，没办法想，不能想着要赚钱。你这边就是一个酝酿梦想的地方。哇！我都讲不出来了，这里蛮励志的。我觉得真的是，哎，这边发生过很多励志，很多歌都在这边产出来的。对对对对对，艺人都在这边流泪啊，讲他们的故事啊，然后用他们歌声去说他们想说的话。请问你给录音室的温馨指数，这个你待最久的地方？觉得我在这边长大的，哎，嗯，虽然就来两年而已，但就是。所以一到五分，你给几分？然后在这边睡过几次，我觉得五分。五分呢、喔？哦，五分。装逼指数零分。伟凡老师最会装逼啦。对啦，我觉得装逼的不是器材，是这些人。对啊，我想那个女生来录音的时候，伟凡老师他就会秀一发，你看就是要这样。哎、欸，真的真的。这样学着点。啊，这男的，好啦，一分。好，行，可以可以，我接受。可以啊。然后第三个幽默指数是什么？五分啊，我觉得这可能要到十分以上吧。哦，对，因为他们很好相处，又很好笑。那第四个，你觉得这边的交通位置跟那种地理位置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超棒，大概从捷运到这边走过来才差不多两分钟左右，五分，而且吃的也蛮多的。就不用担心会来这边会肚子饿，旁边就是有很多餐厅啊，可以去拿东西。哦，真的很多，还可以逛街。你觉得费用怎么样？哎、欸，杰明老师，我们这边对外有租录音室，对不对？哦，有啊。那一小时是多少？1500一小时。哇，那跟我觉得算蛮便宜的。哦，算便宜，所以1到5分，而且我们器材都很完整。一到五分给几分？五分啊。五分哦。OK， 以上呢就是我们录音室开箱的内容，希望大家听得喜欢，也看得喜欢哦。其实每一间录音室呢，都有不同的具备的一个什么？条件就每个人取向不同，对，每个人取向不同，然后你们也可以依这个取向去选你们想要的录音室，看你要那种很华丽派的，还是要像我们这种比较居家的、舒服的，其实都可以任你们挑选。但是最重要的还是，只要有自在的空间的跟专业的这些制作人啊，在这边啊，其实作为表演者，其实才会录得比较安心啦。那其实到目前为止的三间录音室呢，我最喜欢的还是我们。家的录音室啦！哇哦！你不要那么这样子好不好？你们很奇怪哎、欸！不好笑。好啦，那就是希望你们未来大家都找到自己属于心仪的录音室去录音。对对。Okay. OK， 那影片就到此结束喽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别忘记按赞、订阅和帮我点小铃铛。如果有什么话想说，请留言。好喘哦、喔。好，那我们要准备录音喽。好。哎、欸，老板，打个岔，等一下，干嘛了？我要录音啊！抱歉啦、啊，我要去演出了，我先走了。哦，来炫耀是不是？傻眼！炫耀，我们在录音哎、欸，先生。拜拜，了不起，真的是吓我一跳，真的是了不起，我傻眼。好。OK。好。你静静就好，不需要你的拥抱。你静静就好，不需要你给我靠。一个人也可以假装过得很好，就算我们好像真的爱了，依然还是不负资格。你听听就好，不需要陪我哭闹。你听听就好，反正我也得不到。你和他你的生活颠倒，那些鬼话连篇不攻自破的话，我也听听就好。